那如果它中间移动的时候又是正值，比如它这个点的时候是就这个方向，然后去了另外一个点的时候变成这个方向，对啊，你看就都能计算出来是吧？你看，就是它是变的嘛，嗯，你往这边方向走，它就它知道往下了吧，嗯，如果你往这个方向走，它知道往下了，嗯。